考的我考卷还没有去拿，所以还没有改。下午，明天等于说明天嘛。对。等一下，不要急啊。检查一下配分有没有问题。有没有多给的？有少给没有少给。我们可以达成一个共识嘛，只要常错我写过，我可以直接把它全部整句划掉。好，你们学长说，他常错怎么会写过？因为你说你之前犯的错误，就是那个的 natural log 前面系数要为1才那个我可以直接全错。那每次要写这种东西，的 natural log 再讲一次，听不太懂。你写，写在旁边那里，在旁边那里。好，所以这种题目自己错了举手，不要举手啊，自己鼻子摸一摸。下次再错这种都全部给画错了，后面就不要给他分数了。这怎么来的？当初是怎么来的？我不知道，每次都是。这不才第一。你这个也是没有，你这个学这样，我跟你讲啊，这边要怎么写呢？正确写法应该是这样写。你如果真的要这样写，应该是1的什么？3次方乘以1的 log x， 对吧？这不是应该这样子吗？我也不对，那个是加才对嘛。对，那不知道他错什么，反正你们如果要这样继续这样写的话，看得很火大，跟你讲很多次，你还是不改，下次申请给他扣负分好了。倒扣啊！倒扣啊！对啊，你们这个啊，你们就是没有被宠坏了，知道吗？好了，全部给他就给他0分没关系，就给他全部给他弄错了。这给你讲多少次？同学，这个错在哪里？这个错在哪里？3倍的 natural log 等于什么 ？natural log 的什么？这个不会的举手。好，下次再错的话把它记起来。我们下次期中考要把它强迫退选啊。太凶了吧！太凶了吧！对啊，强迫退选了，不然怎么办？跟你讲不听，那你都不想学，那你到底在这边浪费时间干什么？明明知道期末考你一定被当掉，保证被当掉，相不相信？你一定被当掉，相不相信？要不然现在赌？我不是故意刁你哦，反正你一定被当掉的。结果你那天回来干嘛？好，最后一听了，最后一听。做那么多事情帮你整理那个，就是要你学，结果你不想学，那我没办法。不想学就是重修啊，你们学长都修3、4次的，有没有同学修3、4次的？你以为2修就一定会过吗？没有这回事哦。考卷没有问题就交过来吧。对啊，考卷。我们最后再发吗？就期中考卷再发。这你背题目有意义吗？你应该学方法嘛，对不对？你背那个数字有一点意义都没有。那个有缺考的，或上次你们很多人因为流感没来上课的哈，影带都放上去了，到下礼拜都放上去了，知道吗？你们看一下，有问题随时找我，好不好？有流量不懂，随时来找我。如果你们要预约要1对1教学都可以啊。好，来注意听哦，看这里。我们看这里啊，我们看这里。注意看这里啊。我们现在开始已经进入叫做 non-homogeneous equation 的时候，那这个原则上就是我们期中考的方式哦。我们期中考的时候不会只考等于0哦，除非那个是想要送分的哦。那一个2阶微分方程，这个只是我举一个题型而已哦，这个是常系数。后面最后一排看得到吗？后面的还可以吗？还看得到吗？这个是2阶微分方程，它是常系数，当然我也可以写欧拉啊。那我们看一下，那
这个常系数呢，它事实上这个微分方程的通解哦，total solution 它有两部分，一部分是什么？一部分是 YH， 啊，一部分是 YH。你们今天发的考卷，再讲一次，你们今天发的考卷的部分，就是考你们什么？考你们 YH 对吧？什么叫 YH？ 等号后面等于多少？0，知道吧？等于0。所以这个东西叫 YH。为什么叫 YH？ 我们称为叫做 homogeneous solution 哦，因为我们可以简称叫奇解。因为 homogeneous 其实就是同啊，其实那个我们讲同性恋那个同性，简称就是叫 homo， 因为它是同一个性质的，所以这没有什么歧视的意思哦。好，看这里，那这个 C1、Y1、C2、Y2 呢，这个都记住哦。这个是什么解？这个叫奇解。它有个什么特征？它有什么？它有两个什么？积分常数，知道吧？可以吗？这个观念我都讲过，对吧？他们这些考试有没有写？看看，他们考试有没有写C1、Y1、C2、Y2 有吧？有些人没有写，啊，没有写，你自己注意哦，因为期中考这个没有写会扣分哦。好，那在这个奇解里面，积分常数会有什么？你奇解会有什么？奇解会有积分常数几个？2个，知道吧？那个什么，那个二阶的话就有几个？2个嘛。那特解呢？特解是谁？特解是 YP。YP 有没有积分常数？它没有积分常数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为什么跟大家讲这个？因为我们前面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们花了大概一个多礼拜的时间，其实就跟大家讲，你们今天考试的那个公式有没有？你们那份考卷上面的那个公式跟它的那个降阶法，其实就在讲这件事情，知道吧？他跟你讲，我这个希望 Y1、C2、Y2 怎么来的，也就是 Y1、Y2 怎么来的，可以吗？这样清楚吧？清不清楚？清楚哦。那求 Y1、Y2 的方法呢？简单讲就是什么？其实就是公式啊，就是我讲的公式啊。公式现在背起来了没有？双实根、重根、共二复数根，有没有？那你事实上，如果你不想背的话，你只要背一个就好。你背谁？背常系数的就好。为什么？欧拉怎么跟常系数对照？欧拉常系数就把那个什么 x 看成什么 log x 就可以了，是吧？你把 x 换成 log x， 答案就出来了。信不相信？是不是这样子？为什么？你今天1的什么？我1的什么？1的 lambda 1 x， 把它换成 log x， 1的 lambda 1 log x 等于多少？回到刚才讲的1的 x 的多少 ？lambda 1， 答案是什么 ？x 的什么 ？lambda 1， 可以吗？对吧？所以你只要把 x 换成 log x， 你是不是就可以把常系数的解换成什么？换成欧拉的解，听得懂吗？所以你 x 变成什么 log x， 那你 cos x 变成什么 cos log x， 可以吧？好不好记？好记。事实上 O'Neill 公数课本里面的 O'Neill 就是什么？他就是找这个方法，因为他用推导的，所以你只要背一套公式，其他2个都可以。那你如果一 case 不想背，我给你讲过这样一个方法记，我上课已经推过，对吧？可是你不要用推导的方式，你还是可以要把它背起来。所以，我再问一个问题，我们讲那个奇解，我们只有几类方程式？其实我们只有2类，我们现在只会解2类方程式，就是什么？一个是什么？常系数，另外一个是什么？欧拉。其他的呢？方程式呢？很重要，有在你们课本哪里？你课本的后面哦，大概是4、5、6章吧，4、5、6、7章，这样可以吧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讲完奇解之后呢，这边记住要有什么？要有什么？要有阶层，我再讲一次哦。那这里面其实有很重要的观念，就是说，那我这2个解呢？我这2个解是不是线性独立？线性独立，知道吗？它是不是线性独立？你怎么看？我怎么知道它是不是线性独立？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什么 ？Wronskian 对不对？不让我拼错 ，Wronskian， 这就是 Wronskian 一个 W。
Wronskian 的话呢，怎么写 ？y1 y2 跟什么 y1 prime y2 prime 这个行列式呢？它如果等于0呢，什么线性相关；不等于0呢，线性独立。I 是 independent，D 是 dependent， 所以 D 是相关 ，I 是独立，可以吧？到目前为止可以吗？我把之前讲过的稍微复习一下，这样可以吧？好，这个讲完了之后呢，接下来进入重点。好，我们今天讲重点就延续上礼拜四讲的，继续注意听哦。我们怎么求 YP？ 这是什么？这其实是最难的哦。这是最难的。YP 是最难的 ，YH 简单嘛，所以 YH 我们一下就讲完了，对吧 ？YP 我们要讲很久，讲很久就是我们今天可能2节课要讲 YP 啊。好，第一个，我们上礼拜四跟大家讲，你回去有没有写？有没有写出来？好，没关系，你们没有写，礼拜四就知道了嘛。叫你们写，你们不写。好，礼拜四呢？礼拜四我们就考这个。概率系数法，我们先讲方法，方法几种？4种。第一个方法概率系数法，第二个方法参数变异法，第三个方法逆运算子，第四个方法Laplace transform。Laplace transform 什么时候教？下学期，可以吧？你们要学控制的，通通都学Laplace transform。这一节我们不会教Laplace transform 可以解什么？可以解 ODE， 也可以解 PDE 哦。Laplace transform 可以解这个方程式。好，那这个我们不讲，因为这是下学期的事情，所以我不讲。那这个呢，可以讲，那看时间，我们可以讲，我可以教你们。那我们先把这个先讲完，这2个课本都有，这2个课本都有。然后我们现在复习一下单一系数法。单一系数法等号方面只有3大类，一般讲只有3大类，多项式，还有什么？sin cos，还有什么？指数 log 那个 exponential， 对不对？好，请问一下，多项式怎么做？5期。那 sin cos 呢？乘双乘，对。第3个呢？指数呢？直接写个系数，对不对？简单吧？好，请翻开课本。这我跟你讲过了，翻开课本哦。请翻开课本。课本哪一页？30几，很多是不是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来看，我左边的可以擦掉了吗？左边的可以擦掉了啊。来，我们来看一题啊。我上礼拜四的时候讲那个解那个特解的时候，我有没有先跟你讲说，我们在解特解前要先解期解？这句话有没有讲？有，但是我们没有讲为什么，对不对？好，请翻课本128页。是吧？8吗？课本的范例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同学这一题，看一下。请问一下，同学看一下。这一题的话，它是使用它落在哪个 category？ 是多项式、sin cos还是那个指数？指数怎么带 ？A 嘛，哦，所以我定什么？我定 y 等于多少 ？a 多少？1的 x， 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请问这边有问题的举手。我为什么这样写？知道吗？我的目的是，我让你学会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你可以写出跟课本一模一样的定义，知道吗？课本怎么写，你就可以写得出来，然后你可以知道，课本没跟你讲他为什么这样写，那你现在知道为什么这样写，可以吗？好，请问一下 y prime 等于多少？好了，我上礼拜没有讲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当我们练完这些代替系数法的时候，我只有跟你讲 A B C D 嘛，对不对？
有没有跟你讲怎么求？没有，上礼拜是没有讲，这的确没有讲。接下来讲怎么求？何谓代替系数法？代替系数法其实就是什么？就是拆解，就是我拆解答，知道吗？我定完这个形式之后呢，我怎么办？我带回去求那个系数，听得懂吗？听懂不懂？听得懂吗？好，那这一题的话呢，微分等于谁？微分等于谁 ？A 到二次微分呢？简单嘛哈，带下去你会得到什么结果 ？A 减5A 加4A 等于什么 ？1x 等于多少？8多少 ？1x 你会要等于什么？0A 等于多少？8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发现这个答案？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没有算错嘛哈。那很奇怪，对不对？好，这里先放这样子，好，我们来看下一题。我等一下跟你讲为什么，好不好？你们先，我们很多东西哦，其实很多东西哦，其实不是只有数学啊，其实那个学任何东西，学工艺都是这样，学做面包啊，先不要讲为什么，就做就是了。那我们先讲，等一下会讲为什么。那我们再看下一题，来我们看下一题，我们来看这第几题？我们来看第几题？我们来看好，我们来看第一题好了 ，y double plus 减多少？哇，这里太复杂了，我不想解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先减第二题啊 ，y double plus 减 y plus 等于多少？等于那个2的什么？2的3x。这个是第二题，对不对？example 2，刚刚那个多少 ？example 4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一题啊。这一题的话，我们之前讲过的是什么 ？yp 等于多少？成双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两个常数就 a 到 cos 3x 加 b 到 sin 3x。好像这种题目你考试的时候，这种题目出来怎么做？也就是先微分嘛，微分一次，等于多少 ？cos 里面负 sin 嘛，负 3a 的到，然后 sin 里面 cos 嘛。好，没问题吧？会很烦，但是还不至于叫难哦。烦跟难是不一样的东西。我们写是负3的到 a 到 sin 什么 3x 加 b 的到cos 3x， 这个是负的，对，这边应该是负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 ，double plus 等于多少？对吧？负3，是吧？sin 边 cos 嘛，3a 到。然后 cos 边负3嘛，好，所以其实你可以直接把它再乘开，所以负9倍的 a 到 cos 3x 减掉9倍的 b sin 到 3x， 有写错吗？这样可以吧？好，带进去，怎么带？它减它加它，所以这边是什么？这边是减号，所以这个是这里啊。就直接这样写啊，这里这个红色的框框，减号的话，然后这是正的，就刚好是正的，这是减号，这是正的嘛，就正的在这里，这个是乘上1，这个乘上-1，然后加乘这个乘上1，最后得到什么？最后得到的是我们把 sin cos， 我们把 cos 举在一起 ，cos 在这里啊，cos 多少？负9a， 对不对？然后3b， 然后看到没有？哦，负3b， 所以是负9a， 有没有？负9a 嘛，减到它是多少？减3b， 没错吧？啊，
cos 嘛，然后加多少？加 a 括号对吧 ？cos 3a， 然后加这个是 sin 的话是负9b， 负9b， 然后这边正的嘛，加多少？加 3a， 然后加 b 嘛，然后 sin 的 3a 等于多少？2倍对吧 ？sin 的 3a， 所以知道了吧？这样这个方法会了吗？我只是把它写出来之后，这都算简单了。写出来之后，你要围1次跟围2次，对吧？可以吧？好，请说。哪一个？3x 哦，写错了，我这写错了。好，来，那还有没有 ？x。好，那所以这个东西等于谁？所以就是负8a 减3b 等于多少？0嘛，这边没有0嘛，这是 a 嘛，然后多少？负8b 加 3a 等于多少？2。答案是不是这样子？是不是？联立方程式啊？如果是多项式呢？多项式你也可以解，x 2次方，2次等于2次，1次等于1次，常数等于常数嘛，可以吧？所以答案等于多少？所以答案就是8a 等于多少？负 3b， a 等于多少？负3b。哦，有这么复杂吗？快啊！负8a 减3b等于0 ，3a 减8b等于2。好，答案是 a 等于多少？73分之6，所以 a 等于多少？3分之6 ，b 等于多少？73分之负16。好，那你现在问一个问题啊，为什么这个可以解得出来，这个解不出来？这是第一个问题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，请问这个的 y 区等于多少？这个 y 区等于多少 ？y 区等于多少？可不可以心算？那是不是负1跟负4？是不是 c1 多少 1x 加多少 c2 1的多少 4x？ 可以吧？好，答案出来了。你有没有看这个 yp？ 这 yp 是谁啊？是不是 YH 啊？YP 是不是 YH？ 是。所以你令它变这样，对不对？是。不对，为什么？你的解什么跑到 YH 去了？听得懂吗？好，我们看这一题，看这一题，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来，这个是什么？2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 b 平方，2a 分之负 b 的 b 平方1减 4ac， 是不是3i？是不是2分之1加减根号3来？没错吧？1减4嘛，是不是？所以答案多少 ？P 等于多少？2分之1 ，Q 等于多少？2分之根号3。所以 YH 等于多少？1的2分之1 x，C1 cos 2分之多少？根号3x加多少 ？C2 sin 到2分之根号3x。听懂吗？好，注意听，我为什么说在解那个 YP 的时候，你第一步应该先求 YH， 原因就是你要看到你的 YP 有没有踩到 YH 这个地雷，听懂吗？听懂不懂？听懂不懂？我等下解另外一题。像这一题呢，我们的 YP 是不是写到 YH 了？当你这样写的时候，其实你这样求进去是不是一定等于0？就像这个样一定等于，它这个地方是什么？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无解。这叫什么？为什么要无解？因为它这个一开始就设错了，这叫什么？叫你设错了，听得懂吗？啊，这个有没有踩到地雷？我觉得 YP 3x 跟负 3x， 这边有没有 3x 负 3x？ 这边有没有？它是谁？它是2分之3跟 x， 有没有一样？就有点像踩到那个共振频率一样，没踩到共振频率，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怎么样？这个是 OK 的。然后这个什么？这个 not OK， 听得懂吗？听不听得懂？听得懂吗？听不懂举手。当我 YP 等于 YH 的时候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
教你哦，怎么办？同学，怎么办？重设哦，怎么重设？怎么重设？当我今天知道它跟 YH 一样，这怎么办？我乘什么 ？A 多少 ？EX 怎样乘什么？乘一个 x。当我跟它一样的时候，是不是有点像我们要重根？我重根怎么样？就乘 x， 听得懂吗？啊，还有一个更难的，万一我今天乘完之后，它又跟它一样怎么办？假设我今天这个解，假设我今天这个双号这个答案是什么？这个答案 YH 等于多少 ？C1 EX 加到 C2 X EX 怎么办？我乘完之后还跟它一样怎么办？你们觉得怎么办？再乘一个 x， 答对了。这样会了吗？会还是不会？你如果今天写出来里面，你今天写出来这一大串里面你的 YP， 只要有一项，只要你有一项，为什么只要有一项？因为事实上你写出来很多项哦，你可以把那个很多项的 YP 视作什么？视作是 YP 里面的某一种特殊解，知道吧？所以只要某一个解是跟 YH 一样的时候，跟那个 homogeneous 一样的时候怎么样？你通通怎么样？就把它乘一个 x， 你要让所有的解升级，懂吗？ upgrade， 不要让它跟它一样。好，那像这一题，我们现在上这一题，这里不是这一题啊。像它这一题乘 x 够不够？够不够？够。乘完之后能不能解？试试看好不好 ？YP from 等于多少 ？A 多少 ？EX 加多少？A 多少 ？X EX 因为什么？我先为它1嘛，这里，再为它，这个它是等于它等于到 A 多少 ？EX 多少？1加 X， 所以 YP from 等于多少？先为它 EX 1加 X， 再为它 A 多少？再为它是1嘛，所以 A 多少 EX 等于多少 ？A 多少 EX 多少？2加 X， 可以吧？所以我带进去怎么样 ？A 就怎么样 ？A 的什么 ？EX x 加2减掉5倍的 A EX x 加1，然后加上4倍的 AX EX 等于多少？8倍的 EX。好，我们直接展开。所以这边是 AX EX 减掉5倍的 AX EX 加4倍的 AX EX， 这边有没有4倍？这5倍有没有？这边是1倍，是不是消掉？然后最后什么？2倍的 A EX 减掉5倍的 A EX 等于多少？8倍的 EX， 所以是-3A 的 EX 等于多少？8 EX， 所以 A 等于多少？-8，对吧？A 是-8，希望没有算错。答案课本答案多少？第4题。对，-38，没错嘛哈。课本是-38。第129页，所以 YP 等于多少 ？YP 等于多少？-8的 EX。好，答案就是这样子。所以你发现到，只要你多设一个 x 之后呢，你的 YP 就可以解出来。你刚才解是不是解不出来？那我刚才讲的原则呢？好，请看我的讲义。课本讲得很简单，我讲义在不在？讲义拿出来。好，这答案小一点。它是-8，哪一个？草乘是吧？哦 ，x， 对不起。好，那 total 答案是什么 ？total 答案就是 y 多少 ？y 等于多少 ？y 等于 C1 EX 加 C2 的1的4x 减到8 x EX， 答案就是这样子。这个蓝色划掉。
框框就是我total的答案，框框是正确的答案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 YH， 这是什么 ？YP， 两个都要写。好，我刚才讲的是一个简单的原则，这个原则事实上你在讲那个这种单一系数法里面是最重要的，因为单一系数法里面如果没有重根，没有什么好讲的，它非常简单，对吧？然后我看我的题目来，我的讲义的题目来，谁有没有都没有带？你有带吗？借我一张，不是这一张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看第一题，来，我们现在开始看，直接翻过来，把背面看第一题哦。我们直接讲，我们讲个10几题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看第一题 ，YH 是不是给你了？然后 YP 的话是不是多项式？是不是？多项式给你的时候，它跟 YH 有没有重根？有没有重根？有没有？有没有重根啊？有没有？有没有重根啊？没有啊、也许我们讲用电脑讲好了。我是发网络，我是发脸书上的对吧？我有没有发？有没有发？然后大家来看第二题，有谁告诉我为什么要乘 x？ 来看第二题，为什么第二题要乘 x？ 有谁告诉我？没有，大家跟我一起看，为什么第二题要乘 x？ 好 ，YH 有个根叫常数。那个根叫谁 ？C 什么 ？C1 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在写的时候，我第二个是第二个题目的 YP 是多项式，对不对？多项式有没有个 A 啊？这个 A 是不是跟 C1 是一样？是不是？你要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试试看，因为多项式其实非常简单哦。你讲多项式的时候，你在解 YP 是很简单，为什么？多项式微分的时候越微越小。善口善不会不见，善口善会越微越多、哦。像刚才乘 x 是变成很多项，有没有？所以你要整理一下，懂吗？所以第二题呢，你们把它圈起来，你们注明一下，因为那个常数呢，因为那个常数怎么样？常数等于谁？常数等于 YH 的谁是C1，所以我们要怎么样？是不是乘一个 x？ 对，不乘的话，你要试试看，做不做得出来？好，那第三题呢？第三题的话，需不需要乘任何东西？它有没有跟 YH 一样？有没有一样？没有。那第四题呢？第四题是不是漏掉一个 EX 啊？第四题可能漏掉一个东西了，那个是漏掉一个1的 exponential 1。啊？第三题没有，这是有人说没有，它是一个是负的，一个是正的，不一样。第三题负1跟正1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，那个不一样。所以那个不是哦，听懂吗？那个不是，可以吧？第四题呢？第四题有没有重根？有没有重根？有没有重根啊？第五题呢？有，怎么重根法？第五题怎么重根 ？EX 嘛，所以我乘什么？乘 x。然后看第六题，第六题是什么？左边 YH 是什么？是不是重根 ？EX 乘上 XEX。然后就像我刚才讲的，这时候你要乘什么 ？x 平方，知道怎么乘 x 平方了吧？听懂吗？你乘一个 x 够不够？不够，再乘什么 x 平方？好，下一题呢？下一题还有没有？下一题的话一样 ，a cos x 加 b sin x 跟那个 YH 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一样？有，对不对？好，啊，我们接下来看最后一题。刚才第几题啊？刚才第几题？
原则上我的讲义只要会哦，你任何一本课本的题目你都会，因为课本的题目没有我的题目那么难了。我看过所有的书，他们的题目都没有我的题目难啊。所以只要我的你会写，他们的东西你应该都会写。所以课本的题目一样比我们的简单啊，你放心好了。课本的那个作业比我们的简单啊。好，你们礼拜四就考这个，那礼拜四考这个会怎么样？考什么？考细心呢？是考细心而已。然后我们来看这一题，来，我们来看这一题。y 高多普朗加 y 等于0，这种题目的话，你们其实都快要把它背起来，知道吗？看一下，看这里啊，等于多少？好，请问 y 取等于多少 ？y 取等于多少？是不是很心算？让打平方加1等于那等于多少？正负什么？正负 i。是不是正负 i？ 这个你要背起来啊。所以等于多少？好，这个东西注意看这里啊，这种是属于什么的？这种是属于什么的？这种是属于叫做两种类型的乘积哦，乘积乘在一起的。谁跟谁乘？多项式跟谁乘？sin cos。好，所以我教你，我先不要管这个啊，多项式怎么乘都怎么做。第一个是先把什么？多项式怎么样？先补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等于多少？对了 ，a 多少？写错了 ，a 加多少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后面呢？sin cos 嘛，所以我直接这么写 c 的。可以吗？那至于说这个这样子的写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多这件事情，可不可以后面再来化解？可不可以？答案是可以的。我们等一下再看怎么做，好不好？因为我教你这样做的时候，其实你是非常好理解的。课本的讲法其实你比较难理解，懂吗？课本那样写你可能不容易背，可是我这样写你是不是很容易理解？听得懂吗？我相信啊，应该是吧？你课本跟你讲，你就讲哎什么时候cos，什么时候sin。你就不晓得什么时候要写那个，我觉得你反而这样写，我再教你怎么化解。好，请问这个解写出来之后，它有，我们现在可以把它展开来看，怎么把它展开？没了 ，AC 多少 ？cos x 加 AD 多少 ？sin x 加多少 ？BC 多少 ？BC 对不对？等于 BC cos x cos x 了，这是 BC x cos x。加到 v 到 vd 到 x 到 sin x， 其实你注意看啊，我写这4个方式，我写这4个那个未知数，其实是对的，答案是没有错。为什么？请问我有几个 ？AC 是不是一个？假如是 A tilde 好了，这是什么 ？B 什么 tilde， 这是什么 ？C tilde D 的 tilde 一样啊。其实我几个未知数。我还是4个嘛，我有没有少？没有，我有没有多？也没有，听得懂吗？好，请问我这样写的时候，请问我们跟 y 去重根有没有？有还是没有？有，在哪里？是谁？这2个，一个什么 ？a tilde cos x 加 b tilde sin x。所以我回到原来的时候，其实我就知道我已经重根了，我怎么办？我乘什么？我乘一个 x， 懂了吗？但其实你写的时候，你这样写会不会比较简单？其实会的，为什么？你写的时候你这样写哈，你真的要算的时候你怎么算？我教你怎么算啊？这样算，直接把它乘进去变成什么 ？a 到 x 加 b 到 x 平方，这边写一堆，然后这边写一堆，所以多项式的写在一起，sin cos写，所以围的时候怎么围？我先围它，它不动，它不动再围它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然后你最后再展开，但是其实这样子好不好算？不好算，因为它有几个变数，还有4个变数。但是怎么样？回去写一写，最难就这一题吧。那你如果说，我跟你讲啊，
我会给你们课本的那个解答哦。这一题礼拜四可能就会考，知道吗？回去自己算一下。因为这一题我觉得它比较难，它有几个变式？它有几个未知数？它有4个。下面有6个。嗯？下面有6个。下面为什么会有6个？我说最后一题啊。最后一题啊，我不会考最后一题那种东西啊。我最后一题只是列给你看，我不会考这种题目，知道吗？这种题目呢，其实我先跟你讲，同学，你们回去的时候，然后我们现在往下看哈、所以接下来那个下面的题目就没问题了吧？好，我们再看那个第几题？2、4、6、8，第11题。我们看第11题。我们看第11题哈、那个 y 什么？我们看第11题。减多少？减多少？多少？好，请问这是几个乘积？这是最难的，来看这里，这里是最难的，这里教完就可以下课。来，这里几个多项式、指数跟sine cosine。好，很好的是什么？因为其实指数不用管它，你 A 要不要写？你 A 都不用写 ，A 乘进去 ，A 乘常数还是常数嘛？所以这边多少？我们先写嘛，所以等于多少？3多少 ？A 加多少？然后这边写什么？照写，然后这边写多少 ？C 多少？好，那请问 y 取等于多少 ？a 分之1加减根号1减4 2i， 不是1减4是2i 啊，所以1加多少？加减2i，所以多少 ？1x 多少 ？c1 cosine 2x 加 c2 多少 ？sin 2x， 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这个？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？这是 y 取，这是 y 取。所以学 y 取重不重要 ？y 取不会写，后面就不用算了，因为你重根就不知道，对吧？好，那一样的时候呢，乘什么？为什么会一样？我这个要乘3a 乘到它，是不是就乘出来的 y 取？这个解啊，3a 乘上它是不是就变成它的解了？所以我乘什么？答案就是乘什么 ？x。所以看我的答案为什么给你个 x， 懂了吗？懂了吗？好，就算到这里就可以了，其他不用算了。后面的其实差不多，但是我并没有把你考倒了，知道吧？所以我不是要考你那个，我是要考你这个观念而已。因为你们看了我们的课本的题目，其实差不多没有这么难。因为这已经几个乘，这已经乘几个了？乘3个。但是这种题目呢，其实课本有啦。我们看课本有这个题目来。课本哪一题？请翻开133页。课本有没有这种题目？我看一下。也没有。